艺人周杰伦出道10年，自己怎么看自己，或许可以从他的新歌《跨时代》中看出来。但是别人对他的看法，周杰伦似乎更有兴趣。他在接受岛内电视媒体专访时谈到，发现教授们都从他的作品中看出了他的用心，果真有一套。大学殿堂眼中的周杰伦是什么样子呢？比如说像曲的，他的旋律，他是哒啦哩哒啦。你的笑容已泛黄。鼓声音阶。接受台湾电视访问，自认很厉害的周杰伦说，教授们能看见周杰伦很厉害。从周杰伦后面可以看到台湾的教育的问题，台湾的那种家庭关系的问题。他曾经出来讲音乐界的一个陋习，就是买榜这部分，我觉得他算是很有 guts。甚至岛内最高学府台大对周杰伦都有一番认识。那像娘子这首词，因为他说娘子你总是隔一枝杨柳，然后再低头面等我，这个不就是杨柳岸晓风残月那种离别送别的情境吗？就是很开心周杰伦知道我为什么要这样用，然后里面的和弦为什么要这样变换。对，其实我觉得还蛮开心的，真的有人在研究。我们老师会有一点爱才的心理，这样决定他是个才。对，就是个怪鬼才。10年岁月，10张专辑，周杰伦如何用作品影响一个世代？教授们说，要翻开周杰伦这本书的封面，才知道内容所在。